要去 Augusta 带病上班，为大家讲奥古斯塔的这个发生的事。看这个吧，我的腰坏了。现在是星期一，我到那儿星期二，大家等着我的消息。出发啦！要飞去亚特兰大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还等着球包呢。You go across here, Mars。你看，这全是球包。这春天是我来这十来年最冷的一年，就这春天啊。是啊，今年这春天是最冷的。往年没这样，往年我们那儿也是啊，我们洛杉矶下雨下的最多。对对对对，我哥们儿，老莫啊，不是小莫，老莫，在我这儿是小莫，还差不多。亚特兰大的接待站的站长啊，我们大陆高尔夫亚特兰大，亚特兰大站长啊，个个都接，是谁他都接。我将从奥古斯塔带来更多大师赛的消息，敬请期待。